date， 今年是我们在一起的第5年了。还记得我们刚开始约会的时候，每次都是到电影院报道，到第3部，我耍了一点小心机，我说我要看《你是我的勇气》。我相信在座应该很多人都没有看过这部电影，因为它票房并不好。相信我，我看完了，我也不知道它在演什么。我当初选这部电影，只是觉得，哎，这部电影好像蛮适合偷偷牵手。果不其然，在电影的气氛下，我们牵起了彼此的手，并走进了对方的生活。你总是喜欢帮身边所有的亲朋好友取乱七八糟的外号，妈妈叫母鸡，妹妹叫小鸭，我更是多到不能再多的外号，臭宝、猪宝，甚至孙东宝。我每天都在期盼这一天的到来，除了不用再控制饮食之外，当然也是期待正式为你戴上早就准备好的结婚戒指。而令我最期待的就是从今天开始，我可以当着阿姨的面大声叫母鸡。这不是他嘴巴吧？认真哦！这个走开啊！这个走开！这不可能！这个不要吵！你们没有在帮忙，你们知道吗？不是，招什么相亲？这个没懂。应该亲人还是亲人？3、2、1！这真是我老板。鼻子答对，眉毛答错，相近惩罚，将水瓶放在背上做伏地挺身。1、2、3。好，讲出 P S I love you， 开始。已经好了。看了，全部吃完了，都快吃完了。这是什么？第一，好可爱哦。O V E Y， 进惩罚，爱你永不跳痛。时间在紧迫。不要走。一，我有错。我们最后一个闯关，请唱出是跟老婆有关的歌。每分每秒每一刻你。好，上。我的唯一。失败。惩罚叫做所有苦不行我都吃得了。好可怕，离他远一点。我有没有 ？OK。亲爱的 SS 臭宝、孙东宝，不知不觉这一天终于到了。你不只是我的男朋友，还是我的心灵老师，更是我最好的朋友。在你面前，我可以完完全全的做自己。我想谢谢你在这个混沌的世界中出现在我面前。这五年来，我们经历了很多事情，很多在我目前生命中认为最艰难的时刻，都是你陪伴在我的身边，给我最大的力量和依靠。阿布，谢谢你在33年前生下一个健康的我，并陪伴着我成长到现在。还记得有一次小学5、6年级的时候，学校的老师要我们所有人在母亲节的时候回家抱着自己的妈妈，跟妈妈说一声我爱你。那时候的我抱着你，却害羞的迟迟不敢大声的说出我爱你，最后小声并且含糊的带过这一个回家作业。阿布，今天我要在这边大声的跟你说，妈咪，我爱你。亲爱的母鸡，从小的时候，我妈就很常告诉我，
如果你这生中遇不到一个能照顾你，让你的生活过得更开心快乐，或是过得更好的人，你千万不要嫁，你永远留在妈妈身边。现在我想告诉你，我觉得我遇到了一个很好的人，他不只爱我，也非常的爱你。将来换我们勾着你的手带你四处旅行，妈咪我爱你，亲爱的臭小鸭。虽然我常跟大家说，我觉得我就是上辈子欠你太多，所以我这辈子才总是被你予取予求，但我还是很想谢谢你成为我的妹妹，谢谢你忍受我每隔一段时间也帮你取一些怪名字，也谢谢你让你感受到我很需要你的时候，你总是二话不说出现在我面前。希望你可以赶快找到一个爱你疼你的真命天子，但他绝对不能取代我的地位。小鸭我爱你。我知道经营一段婚姻从来都不是容易的事情，我也知道我有很多任性的坏习惯。今天之后呢，是另外一个全新的开始，但我相信只要是你在我身边，我们都可以一起度过。当你愿意接受新娘子的挑衅，做你的妻子，无论生活当中是好是坏，都要爱护她，尊重她，守护她。我愿意。我愿意。二十、三十、四十年后，我们还可以一直牵着手看日出、看日落。我爱你。